一体化压铸它是有很大的好处，只不过这个好处跟车主几乎没有关系。它最大好处，单车制造成本下降30%到40%，但这并不代表车子它就可以便宜了，因为大压铸机它可不便宜，而且它模具还是个消耗品，所以到了消费端，车价它是不会有变动的。一体化压铸的车身刚度它会更好，车重也会下降10%到20%，这个好处是车主享有的，但是车主的保险会付出30%到40%的代价，要付出的维修成本要高到3到10倍的代价，因为一体化压铸就告别了局部维修，发生碰撞那就整体一起要换掉，比如轻微的追尾伤了后底板，传统维修1-2千就搞定了，但是你一体化不好意思3到6万，有的维修还会贵出来40到60倍。长城的魏总说过，一体化压铸未必是对车主是好事，客观来讲，这个技术是好的，也会带来巨大的好处，只是这个好处95%落到厂家，车主享受了5%，却要付出80%的代价。所以一体化压铸，有人说是高科技，还有人说是自找麻烦，其实都是对的，就是你看你站在车主一方，还是站在车企一方。这种情况下，车企把一体化压铸当成宣传点，看起来没有毛病，但对于车主那就未必了。我的意思想说的是，车企很多宣传点和黑科技，车主你真的不要太容易被感动了，好好想想你买车是干什么用的，然后再买合适你的，是最重要的。好了，用车修车问题，记得关注黄师傅。